这是真的啊。就我也一直在那个反省自己啊，认真承认错误。我也不知道承认错误第几天了，我需要继续的再继续播下去，再继续的那个承认自己的错误。还记得去年因家暴妻子而登上热搜的演员王东吗？其实王东这么多年参演过不少优秀的电视剧，虽然都是配角，但是基本上都没太让观众记住他，反而是去年因为一次家暴登上热搜，让观众们记住了他。最近看到王东在直播间里直播的时候，网友们都会问，你就是那个家暴的王东吗？王东在直播的时候坦言，我是有错，家暴是真的，我也一直在反省，我承认自己的错误。粉丝问，你还在拍戏吗？他说没有，最近一年都没有拍戏了，基本上停了一年。我是真心悔过的，现在就是陪着老婆孩子，暂时我是希望有个不想跑太远的地方就能挣到钱的工作，所以在抖音上试一试吧，希望能杀出一条血路来。王东在与粉丝聊天的时候看起来很坦诚，一边聊天一边吃着小龙虾，还不忘秀恩爱。他说，我在直播间里吃东西，你们不介意吧？我老婆喜欢我吃。王东说，可能近期他会拍戏，大概是跟黄景瑜和辛芷蕾合作的一部电视剧。王东表示，我的老婆已经原谅我了，我也跟网友们郑重的道歉，作为一个公众人物，让大家看到了一个这么不好的形象，给你们添堵了，但是我还是希望大家能够关注我。粉丝问，你会直播带货吗？王东回答，会吧，我也会尝试尝试。如果王东直播带货，你会买他的东西支持他吗？翻开王东的个人社交账号，发现他现在基本上经常跟老婆秀恩爱，而且一家人其乐融融。王东还会给女儿洗头，和老婆一起打扫卫生。有网友看到这一幕，故意说话酸他，说两口子之前家暴有可能是演戏炒作，这种事情大概率不会发生，谁会拿家暴炒作？这样很容易断送自己的职业生涯。况且王东近一年都没有拍戏，主要原因应该还是因为负面新闻给他的事业带来的打击。所以不管怎么说，如果现在王东改过自新了，祝福他越变越好吧。做一些不用怎么跑太远的地方就能挣到钱的工作，所以呢跑到抖音上试一试，看看能不能杀出另一条血路来啊。我打了那地方，对对对对对，绝对不会再出现这种事儿，绝对不会。货吧带货，我有想过，想试一试。我确实是动手了，我确实是那个家暴男，但是呢，我希望就是说我能做的就是悔改。我已经向我的老婆道歉了，我老婆已经原谅我了。另外呢，我也要跟网友们道歉。作为公众人物，让大家看到一个这么不好的一个形象，给你们添堵了。接下来呢，我希望就是说大家能够关注我，也是监督我，大家那个多多关注我，看我还能不能变成那一个狂躁之人啊，还会不会继续打老婆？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